这场海选对你如此重要吗？当然，能传递美好的信念，还可以改变世界。我什么时候也能像他们那样站在那里就好了。ET，中文名ET，我们现在要说的就是关于世界末日的事情。总有一天，我们四个要一起登上舞台。 我终于意识到，想要加入 48， 想要离那个舞台更近一点，诞生在不同的时空，拥有不同的经历。可我们的梦想却是相同的。世间万般寻人桎梏，不如直面当下，方能改变未来。这就是能量啊！百灵发力！ 加油！回想过去，为了梦想而努力的每一个瞬间，点亮这座舞台，唱响属于我们的无限可能。